主要是善化有历史悠久的牛墟，还有在我们善化靠近我们省道这边有个肉品起牛，所以这个牛肉是非常新鲜啊，很多各县市地的那些商人都来这边采购。咱善化美乳厂是咱较早台南办清汤牛肉节发源地，而且较早的善化牛墟嘛是咱全部的乡亲大拢熟悉一个所在。今年咱农业局委托咱善化区公所来办理这清汤牛肉节活动，咱希望唤起大家的记忆啊，来咱这善化这个所在，来善化美乳厂吃咱的牛肉汤，配咱的美乳，另外上面来到咱善化台南这个地区，大家做一个冬季的旅游，啊，行销咱大台南这个旅游观光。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收看《市政3分钟》。在农业时代，台南善化牛墟是全台规模最大的牛只交易所。现在善化有全台规模最大的牛只屠宰场，提供新鲜国产温体牛，因此台南可以品尝到全台独特的温体牛肉汤。而善化牛墟也已经转型为定期农民市集。台南市政府借由推广地方独特物产美食，让民众旅游时除了吃美食，也能深入了解地方文化。我们来听听魏哲市长怎么说吧。其实大家都知道哈，台南肉品市场的牛肉，生产出来本产牛肉是品质最好的，而且是红到北部，红到全国。许多北部的最好的餐厅，都这个对于台南的这个每天直送的温体牛肉赞不绝口，许多老饕也都指明要吃这个。那所以说，因应这样的状况，我们自己来在我们善化啤酒厂来这个推出善化牛肉文化节，能够让许多好朋友知道，原来这么好吃的牛肉是来自于台南，是来自于善化。我们也希望借着除了饮食之外，我们更有一些将来的食农教育，包括牛的养殖，还有包括许多的这个文化上的这个，包括善化的牛墟以及盐水的牛墟以及这个部分的产业文化，能够把它让更多的消费者以及我们自己的市民朋友们能够了解这个不只是吃牛肉文化节，不只是吃，而且还有除了饮食文化之外，更有很多的这个文化底蕴在里面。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12月14号礼拜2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台南社区大学大成校区，伫进驻大成高中以后，将原本老旧的楼梯转甲空间，打造成适合师生报顶、甲休困、甲落的空间。第一栋邀请到海洋珊瑚编辑创作者黄淑珍来进驻，创作出各种海洋生物，让整个空间充满海洋的意象。幻想我的海洋造礁计划是社区大学大成校区土空间因着完成以后，第一档的开放展览，连接台南社区大学海滩废弃物16档的监测行动，邀请台北的创作者黄淑珍来驻校创作，利用回收的毛线加日常生活回收物品，用编织加针线，创作出想象的珊瑚礁的色彩加样态。校园就是开放的美术馆，是我们台南社大一直以来进驻校园空间很想推广的事情。那刚好我们因为海滩废弃物监测16年的行动，连结跟认识到黄淑珍创作者。那淑珍创作者他是他是善用编织，然后回收的毛线，然后去创作珊瑚礁岩生态。那他的珊瑚礁岩生态都是他自己亲自潜水带回来的亲眼的美丽，然后再转化成幻想的海洋。好，那也因为这样的一个我们关心海洋，然后也认识这样很棒的优秀创作者，所以就邀请他从11月到12月6天
2个阶段的住校。那这6天的住校呢，就带领了社大师生民众近30人次，我们一起完成。我很乐意来参与这样的一个工作计划，因为其实像珊瑚造礁这个部分，我们是用大家比较容易见到的一个素材，就是毛线。那透过这个毛线的创作，原则上我是觉得它等于就是可以打破同温层，可以让另外一层就是比较少去接触海洋或者是跟环境有关的一些相关议题的人，他们会透过这些创作品来开始接触到海洋生物的这个部分，甚至是因为看到创作品，他想要去了解更多海洋的事情。那也希望透过这样的连结，也可以连结到就是社大这一边，他们跟海洋废弃的这个长期追踪跟调查的部分，也能够吸引更多民众一起来参与。创作者黄淑珍对11月23到12月13分2阶段，总共6个工作日来驻校，带领社区大学的学员甲志工，总共创作出各种的海洋生物，有水母、海马、甲章鱼等，营造美丽珊瑚礁岩的生态，和整个走廊的空间充满海洋的意象。这项的展览从今日起将持续展到明年的3月，欢迎有兴趣的民众会用踊跃前往参观。来让新闻引根采访报道。位伫南区水沟社新开幕的一间健康美食特色餐厅，除了头家娘是一位美女律师，相当引人注目以外，人客入去餐厅会先透过线顶测验进行身体状况的评估，然后依照测验的结果来建议适合人客的餐点，非常有特色。即马就带大家做伙去看卖。来到南区水沟社社区中，由美女律师郑怡静所开的创意健康美食餐厅，将对健康的美食加上精准的配餐的方式，来替每一位人客准备客制化的好食又个健康的餐点。边着重的就是提供健康花美优格碗的餐点，还有搭配精准食疗的线上分析系统。您如果来餐厅呢，可以使用这个 LINE 扫描桌上的 QR code， 加入我们餐厅的 LINE@ 之后呢，就可以利用 LINE@ 里面所内建的线上分析体质以及点餐系统，先针对13个问题，好分析您的体质之后呢，我们会有一个线上推荐餐点的一个小程式，那您可以依据您的喜好来决定您今天要吃什么。好，这个就是我们为了搭配精准食疗所设计出来的线上系统。餐厅内面舒适的装潢，让人在用餐的过程中非常的轻松以外，透过店家的详细介绍，用测验来提供给人客上适合使用的餐点。在餐厅的2楼嘛，打造简单的重量训练空间，提供给客户会当透过3个月课程训练来加强身体机能。这个先端优养中心呢，其实是我们已经做了好几年的这个事情。好，在这个先端优养中心里面呢，我们有提供改善细胞缺氧的健康管理训练课程。那这个健康管理训练课程呢，事实上有包含细胞缺氧相关的知识教育以及肌力训练。好，那再搭配我们优养时光所提供的精准食疗系统，我们发现知识教育以及肌力训练还有饮食这3项是构成健康管理3个非常重要的环节。那我们相信在这个3者的搭配之下呢，会让我们的健康管理的课程更为完善。全台第一间透过健康评估搭配着点餐的创意餐厅，欢迎大家在拜2到拜日的营业时间，会当来享受上舒适的用餐时光。台南新闻刘品言采访报道。由太极门气功养生学会等9个团体共同主办的全国环岛新册发表甲送册活动，日前伫台南市会举办。现场邀请多位民意代表、里长甲专家学者共同出席，呼吁政府爱实行反贪腐的制度。响应联合国国际反贪腐，由联合国 NGO 世界公民总会甲太极门气功养生学会
等9个单位共同主办，活出心中的太极。全国环岛的新车发表加送车活动，日前伫台南市议会来举行，现场邀请议员、里长甲多位学者专家共同出席，并且分享发税的制度。现场主办单位并且递上新册给出席的贵宾。我们今天这个新书的这个活动哈，证书的活动哈，是结合这个国际贪腐日好来举办这个活动。我们也很感谢这个联合国 NGO 这个总会、公民总会，还有太极门，还有陈坤和议员的服务处哈，这个联合总共9个单位一起来举办这样的活动。那我们这本新书的内容呢，叫做题目叫做《活出心中的太极》。那其中有55个这个生命的故事，各行各业的人都有。那我们希望透过这个故事哈，让一般的民众在生命中遇到一些低谷的时候，可以找到扭转的这个力量，然后让他的这个生命呢可以找出出路。好，那我们这个结合这个国际贪腐日哈，我们在这个新书的这个发表会上哈，也希望所有这个民众哈，从中可以找出一些力量，可以来改变政府的这个税制的改革。我们现在在全省各地哈都有在举办这样子的活动，也期许这样子的活动哈，可以让政府正视赋税人权这样子的一个这个普世价值，可以让人民可以免于这个税制的这个压迫，能够真正得到这个世界的认可。其中活出心中的太极这本册是正大出版社今年9月才推出的新册，内容描写55个生命故事。一出版就登上博客来网站，中文新册畅销榜励志类第1名。主办单位希望借此会用鼓励困境的民众勇敢来行出来，活出家己的一片天。台南新闻引根采访报道。台湾师范大学大众传播研究所今年透过3项计划举办讲座、工作坊甲竞赛，用多元的方式来推广媒体素养的观念。参与计划学生超过6000人。台湾师范大学也感谢中嘉集团共同参与，透过3学合作创造多赢。画面现场是国立台湾师范大学大众传播研究所策划的眉来眼去媒体素养推广成果展。计划主持人大传所教授陈炳宏表示，今年共执行3项计划，透过讲座、工作坊与主题竞赛等多元的方式，成功将媒体素养的观念推广到全台校园与一般社会大众。参与计划的学生人数超过6000人，成效卓著。另外，也透过工作坊教导民众自制影片上架有线电视的公用频道，让民众了解并学习利用有线电视公用频道的资源。台师大大传所也特别感谢中嘉集团共襄盛举，共同推动媒体素养教育与公用频道的禁用推广。我们今年度就是中嘉跟师大的合作呢，总共有100个老师，超过100位老师的那个参加，然后有超过6000位学生受益这样子。然后我们这些活动呢，就是北中南东都有去跑，然后截至目前为止呢，已经有超过52场的讲座，然后接下来未来2个礼拜呢，也还会有在15场的讲座会继续陆续的进行。那其实蛮感谢中嘉跟师大有这个合作。我自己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活动，是一个3赢的活动哦。第一个最大的赢家就是受补助的老师们，透过这个活动呢，不仅有经费可以去跟外面的业界做合作，也可以邀请学有专精的媒体素养的专家进入课堂里面来分享哦。那第2个赢家就是学生啊，学生透过老师邀请的学者专家或者是业界的代表人物进来校园之后呢，可以让学生把理论跟实务做很好的结合啊，也让学生可以理解外面真实世界的发展哦。所以学生是第2个赢家。第3个赢家呢，就是整体的社会，我们的社会透过这样的活动，可以呢提升全民的媒体素养。所以非常感谢中嘉集团，还有就是台师大办理这样的活动。首先要先感谢一下中嘉数位股份有限公司啊，那他给我们很多资源，让我们可以去办理这些活动。那像是世界咖啡馆啊，我们办了6场，然后在
手机影视工作坊的部分也办了6场，然后我们在全台台北、新北、基隆、桃园、高雄、台南这6个地方，我们有办了这几项活动，然后总共产出了65支影片。那就是为什么会这样做的原因，最主要就是因为说我们想要推广电视的公用频道。那公用频道是其实鲜为人知，已经办了20年了，但是它是跟媒体经营权跟我们这些民众有很大的权利的相关。出席成果展的中嘉集团副总陈协和指出，很高兴有机会与台师大大传所共同携手推动媒体素养，让产学合作共创多赢效益。那中嘉作为国内有线电视的龙头哦，我们对于提升大众对于这个媒体素养以及金融媒体的这个部分呢，我们也非常的重视啊。那我们非常高兴能够跟台湾师范大学做这个产学合作，一方面呢可以提升民众对于这个媒体素养的这个认识，能够辨识媒体的这个讯息的真伪。那另外一方面呢，我们也希望民众们呢除了单向的接收媒体的讯息以外，也能够有机会能够更认识公用频道，以及能够有能力去自己制作影像作品，表达自己的概念啊。那这次我们跟这个台师大的合作呢，也包括公用频道的一个推广。成果展中，台师大也特别展示今年针对国小、国中、高中和一般大众所开发出的4套媒体素养主题桌游。开发高中组桌游的团队表示，透过游戏的查证机制来提醒玩家不要轻易相信网络传播的资讯，利用玩桌游提升媒体素养的概念。第一件事情就是让他们先有动机去听这些很重要的事情，所以设计成游戏的形式，让孩子们能够知道，我可以透过玩游戏的方式就知道那么多事情，那他会更愿意去学习这些东西，就是从做中学，从玩中学，从体验中学习这样。现在高中生有很多小网红，就是那种粉丝数大概2-3千，然后在高中群里面很活跃的，然后他们可能就会有一些厂商请他们业配一些，现在好像也会业配化妆品。然后一些小东西，然后他们可能会去影响他们的同温层，但他们到底业配的东西是不是好的，他们说不定自己也不知道。但以法律来说是会犯法的，因为他们代言。但在这游戏过程中，他们可能就会知道说，那如果我是网红，我有这个责任。对。台师大大传所指出，现今传播科技蓬勃发展，假讯息充斥，民众往往难分真假。希望透过多元的推广活动来持续强化社会大众的媒体素养观念，希望明年参与的学生可以破万人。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咱先休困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第19季超级篮球联赛 SBL 将要开打，高雄石泰科技篮球队以着全新的面貌来迎接新的球季。不止邀请 BC 博创董事长黄锦章担任总领队，阁有年轻的阵容。精彩赛事，请锁定中嘉宽屏佮有线电视频道来收看完整的比赛，阁有无定期的好康相送。我只跟我一起冲，人生痛，管他的。高雄九泰科技篮球队一字排开，有选秀状元曾博玉、洋将杰伦、KR 象王，还有许多年轻阵容，由总教练徐忠义带领，还有 BC 博创董事长黄锦章加入担任总领队，准备在第19季 SBL 挥洒精彩。防守为优先吧，打造出最凶悍的防守球队嘛。然后就是把每一场球，我觉得一场一场都要进步了，因为我觉得现在的球迷啊，还是观众，我觉得都非常厉害。那其实球队打得好不好，其实他们也都稍微都看得懂。然后我觉得就是一场比一场还要进步，我觉得这是我今年的目标。那我希望可以用
我们在经营我们 BC 这个品牌的方式的行销的模式，以及经营的各种方式的来经营这样子的球队。我不知道这样子的方式来经营这样子的球队，到底可不可以有更好的发展？但是我相信，如果可以再多一些我们的这个妇联队。他一直给我很多的信心。他跟我说，你可以就是用这样子的方式，用经营车队的方式，经营品牌的方式，来让这一个球队可以更加的未来可以更好，然后可以有更好的发展。赛事开幕战12月25号在板桥体育馆点燃战火，相关赛程观赏可以锁定中嘉宽频有线电视频道，不时会有好康优惠可拿，邀请民众一起看球赛。非常感谢那个中嘉的，因为这一次的赛季将在25号，也是圣诞节当天晚上我们就要开赛了。那也谢谢中嘉帮我们跑马灯，然后鼓励我们的球迷们到球场来支持 SBL， 然后力挺我们九泰。高雄九泰科技篮球队以崭新面貌迎接新球季。记者会上颁发聘书与象征大发力士的88号球衣给总领队黄锦章，他也期许篮球队充满速度与激情的场上展现，给球迷带来全新感官享受。记者翁俊台北报道。台南市的老厝已经变成特别的民俗品牌。根据观光旅游局的统计，台南合法的民宿目前有426间，经营者是属于20岁到40岁少年族群。虽然面对疫情，不过依然有96间新设立的旅店，透过青年的卡司，要让旅客体验老厝的文化故事。这栋藏伫中西区巷弄当中的民宿，是由将近50栋的老厝所改造。根据了解，这栋谢氏家族决定转经营民宿，为了安全起见，差不多是大整形，内部简单朴实的装饰，让人客有回去厝内温馨。而透过外籍到23楼的房间，竟是阿嬷当年去楼推厝的智慧，让人看到每一个房间拢坐古早味的布置，连砖仔墙嘛是复古，甚至还有红空漂亮的地下室。青年创业有成的施梦婷表示，除了是厝主的回忆，也是希望保留情感，向旅客分享文化故事。应该是我觉得老房子其实它是有一个灵魂在的。那其实我觉得，如果你们应该是有的人会很喜欢这种带给人家的氛围跟味道。那我觉得，如果可以把老房子做一个妥善的保留，然后让他自己去跟我们未来的客人去做对话，我觉得那种氛围是很好。就他企业管理的施梦婷，将阿公阿嬷的起家厝趁大整理缘分改造成合法民宿，希望当作一份产业来经营。嘛因为看好台南这珍贵的文化资产，因为来当以文化的观点来经营，相信当吸引更较侪愿意深度旅游的旅客。不是去利用老屋，而是我们去把老屋的自然而然的方式去让它呈现出他们原有的样子，对，让它自己去说故事，而不是我们要去强行的去赋予它什么样的意义。那这样的市场，其实目前陆续越来越多人会欣赏这样的一个感觉，对。那我觉得市场是蛮值得期待的。台南有丰富的文化，透过老厝民宿的角度，嘛，让消费者亲自来认识，借此提升旅游的产值。台南新闻管及采访报道。感谢你收看12月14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陈美纯，咱再会。